我告诉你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根本就来不及。我跟金老师有缘在先，当时那个抚养权的事情嘛，我跟他说，我说咱们不打官司，不成。我们让乔乔自己做选择，啊，乔乔喜欢谁，啊，以后抚养权就跟谁。现在看到乔乔啊，恢复的越来越好了，一点机会都不给我，啊，搂着个孩子不让我抱，那以后孩子就得选他呀。不是，你到时候不来不及吗？这样，妈，咱搬到一块儿。 啊，最重要是团结，是和气。关系如果处理得不好，那不影响到乔乔呢。我知道，您最大了，最疼乔乔。我佐佐乔乔都需要您这根定海神针啊。咱们和和气气的，有些事儿能让一步就让一步。有些东西不能让。妈，乔乔姥姥那边我也让佐佐去说一说，你别生气了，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啊。还有我问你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 小小戴，哎，儿什么？什么斌？刘弟。你见过这个人啊？我知道啊，你也见过。张叔住院的时候还来过医院，你忘了？他跟佐佐要结婚？有这事儿吗？好像是吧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你怎么能够不清楚呢？你必须得弄清楚啊！他要是真的跟佐佐结了婚。 哥，你睡了吗？我只想跟你说几句话。哥，你说人活着为了什么呀？最近每天醒来，我都在问自己，你怎么又醒了？睡着了多好。醒来就会提醒自己，不配活着。孩子姥姥姥爷，我觉得你们和我妈的出发点都是好的，都是为了乔乔好嘛。 小组长这个事儿呢，我觉得可以淡化处理，淡化小组长这个职位，啊，这样不会激化矛盾。你们觉得呢？小鱼，你呢去劝劝你的妈妈，对吧？我这个人呢，我是不是一个看重权力的人？哎，我是权力如粪土。是是是是。但是呢，看了一下整个家里，也只有我能够担得起小组长这个职务。是是是是。 为了乔乔，你们都辛苦了，我们有什么做的不周到的地方，你们多包涵，啊！是啊，你看有什么事咱们商量着来，对不对？这多好啊！可以，没问题。哎，对了，小鱼啊，你今天晚上住哪儿啊？我和我妈睡客厅。哦，那不行，是可以，这怎么行呢？怎么能是你妈妈睡客厅呢？哎，金老师，我看这样吧，要不你跟老庞你们俩睡的那边小卧室。 我跟小姨睡客厅啊，本来是想这么安排的，这不是怕我妈和孩子姥姥在吵起。小鱼，你放心，金老师我是一个识大体、顾大局的人，没有问题。我和你妈妈睡了个小房间，过去我们也是这么睡了嘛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哎，这时间也不早了，要不早点休息吧。对对对，早点休息，早点休息。 洗洗睡，哎，洗洗睡，洗洗睡。行，我去看看乔乔。哎，好。
舅舅驾鸠，鸠飞舅舅啾啾，妈妈骑马，马慢，妈妈骂马，妞妞哄牛，牛牛妞妞扭牛，舅舅驾鸠，鸠飞。哎，人呢？都都上班去了。乔乔也上班？哦，金老师带乔乔出去玩了。啊，这么一大早就出去玩了？上哪儿啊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好，那我去找。哎，老婆，这是金老师给咱们俩布置的任务。还真把自己当领导了。用牛奶买草莓味的牙膏，哎呀，这么简单的事情你一个人不会干呢？就是想支开我，独占乔乔，对不对？哎，不是。你知道我这离开上海这么久了，这超市在哪我不知道啊。不是老赵，我原来一直觉着你挺老实的，啊，金老师呀比你贼得多，你现在相差不远啊，啊。是啊，不是，这你就带我去嘛啊。行，我就把你当老年痴呆症。啊，我带你一回，哎，下次你自己去。